时代大战 Darkness， 两人竟然玩起了黑暗游戏，这可是关乎生命的决斗，输的人灵魂将被关在卡牌里，永远无法超生。最终时代获胜了， Darkness 灵魂被封印在卡牌里，这时 Darkness 才露出了本来面目，他竟然是明日香失踪许久的亲哥哥明日香吹雪。原来吹雪被 Darkness 的灵魂附身，如今邪恶的灵魂被封印了，属于吹雪的灵魂就回来了。明日香十分感谢时代，只是时代消耗太大，现在还昏迷不醒呢。时代其实正在做梦，在一片迷雾的海面上，一艘小船正在水面上随波逐流，船上的棺材盖缓缓打开，一个人影从棺材里坐起身，他身材妖娆妩媚，如同鲜血般艳红的嘴唇勾勒出冷酷的微笑，那一笑就把迷迷糊糊的时代彻底吓醒了。他猛地从床上坐起来，才发觉自己是在校医院里，而明日香吹雪也正在一边昏睡着。老师说他没有大碍，只是还要再昏迷一阵子，时代也才放下心。不过梦中的情形还是让他心有余悸。时代不知道那并不是一个真正的梦，因为此时在学校附近的湖面上正有一个美丽的女子，号令万千黑蝙蝠，她将是时代的新敌人。最近学生们之间流传着一个传说，学校附近的湖里有一个美丽的女人，嘴里还长了长牙，那分明是吸血鬼啊。同学们人心惶惶，一半人害怕，一半人好奇。这天校长把钥匙守护者们叫了过去，他怀疑这传言与黑暗决斗有关，让大家要多加小心。于是参加完会议，大家回去后都开始整理手中的卡牌，没人留意到在他们的屋顶上正吊着一只红眼蝙蝠呢。众人的一举一动都被蝙蝠看在眼里，库洛诺斯回去后还不想相信，我不听我不看，这事情就不存在。可他不停整理手牌的样子却出卖了他。至于大德寺则是在房间里挂满大蒜，自己也开始做辟邪法事。外面如此热闹，医院里的时代又昏睡了过去，吹雪也没醒，小眼睛和明日香都十分担心。蝙蝠探听了消息之后就回去找他们的女主人报信，女儿十分满意，知道了他们所有人的卡牌后，她确信这样胜利一定属于自己。这女儿显然对完成量比较关注，毕竟这是她选中的人偶啊。果然这天女人开始搞事情了，深夜前天慌张地跑到校长室汇报，说学校后面的湖下出事了。大家赶紧赶到湖边，才发现有一条红毯从湖里延伸到岸边，似乎在发出什么邀请。众人都十分心慌的时候，库洛诺斯却被大德斯不小心挤了出来，这样就算为了面子，他也必须硬着头皮第一个踏上红毯了。前天慌张地将这个消息带到了医院，没想到一直昏迷不醒的时代突然睁开眼睛，他和栗子球都感觉到库洛诺斯可能有危险。此时女人的船已经到了红毯的另一头，他款款走上红毯，看到自己的对手是库洛诺斯不由得失望，他最想对战的对手明明是完藤亮。女人随即自我介绍，表示自己就是吸血美人卡缪拉，之前学校盛传的吸血鬼正是他，跟他决斗也是一场黑暗游戏，胜利者可以继续前进，失败者的灵魂就会被封印到人偶中。库洛诺斯虽然十分害怕，嘴上却不肯承认，于是就这样外强中干的与卡缪拉开始决斗。决斗正式开始，卡缪拉率先攻击，他召唤攻击力1200的不死狼人攻击表示，然后盖了一张卡结束。轮到库洛诺斯回合，他发动永续魔法古代的机械城，又以攻击表示召唤出来机械士兵，机械士兵的攻击力1600，在永续魔法的作用下还会再增加300点攻。另外古代的机械城还有特殊效果，己方发动攻击时对方的魔法和陷阱卡都不能发动，所以库洛诺斯神气活现的指挥机械士兵轻松将狼人击碎，卡缪拉掉血400点。卡缪拉根本不把库洛诺斯的攻击放在心上，轮到他的回合，他抽好卡后毫不犹豫地复活了不死狼人，没想到不死狼人的攻击力却因此提升到了1700。原来不死狼人如果在战斗中被破坏，就可以召唤卡组中的同名怪兽，并提升其500点攻击力。库洛诺斯根本忘记了这回事，但在学生面前他不能认怂啊，他只能硬着头皮盖了一张卡后结束。又轮到卡缪拉回合，他召唤吸血鬼蝙蝠攻击表示，虽然蝙蝠的攻击力只有800，但他在场上的时候不死族的攻击力会提升200点，所以蝙蝠攻击力变成1000，不死狼人再变成了1900。卡缪拉用不死狼人击碎机械士兵，库洛诺斯掉血300点，然后卡缪拉的蝙蝠又直接对库洛诺斯发动攻击，库洛诺斯感觉浑身剧痛，这时他才真正意识到黑暗决斗的残酷，在决斗中掉血的话，身体是真的会遭受到破坏的。库洛诺斯的血量降低到2700。学生们十分担心，可卡缪拉对库洛诺斯根本不感兴趣，他眼睛一直看向旁边的完藤亮，还跟大家商量能不能换个人跟他决斗呢，他就喜欢完藤亮这样的。库洛诺斯气坏了，这女人居然敢觊觎自己最宝贝的学生，真是不把他这个老师放在眼里，他可是决斗学院实战教育的最高负责人，他用决斗学院的光芒驱散黑暗，一定要打败卡缪拉。轮到库洛诺斯的回合，充满斗志的他抽卡后翻开盖卡，那是一张伤害电容器，能让库洛诺斯从卡组中以攻击表示特殊召唤一只攻击力低于他这回合所受伤害的怪兽。他又召唤了古代的机械士兵，不过却立即将其献祭，换出3000点攻的古代的机械兽，并让其攻击不死狼人。这下在一边观战的同学们都急了，库洛诺斯老师，你是失忆了吗？那不死狼人就算被你击碎了，也还会从卡组里再次复活，攻击力还要再次提升的呀。可库洛诺斯却表示，他的机械兽也有个特殊能力，就是让在战斗中被破坏的怪兽效果无效化，所以机械兽的这一击不光击碎了狼人，还让狼人没法复活，同时卡缪拉掉血400点。轮到卡缪拉回合，他从手牌中发动场地魔法，不死的王国地狱瓦尼亚，把手上一张不死族怪兽送去墓地，
就能破坏场上所有怪兽，并令其不能被召唤。而缪斯的吸血鬼蝙蝠要被破坏时，只要将卡组中的同名怪兽送往墓地，就能避免被破坏。卡缪拉于是将手牌中的吸血鬼领主送到墓地，随后发动场地魔法消灭场上的所有怪兽，然后又将卡组中的吸血鬼蝙蝠送到墓地，场上的吸血鬼蝙蝠就逃过一劫。库洛诺斯惊骇不已，卡缪拉立即发动吸血鬼蝙蝠攻击，库洛诺斯直接掉血1000点，只剩下1700血量的他虚弱的倒在地上，众人都为他捏了一把汗。兰登亮十分后悔，早知道应该自己上阵了，这样库洛诺斯老师就不会受伤了。可这时时代跑了过来，说要相信库洛诺斯老师，自己跟他对战过，所以了解老师的实力。没想到有了时代的肯定，库洛诺斯倒是斗志倍增。轮到他的回合了，他召唤出攻击力3000的古代的机械巨人，并让机械巨人击碎了吸血鬼蝙蝠。现在卡缪拉的血量只剩下1200，但由于吸血鬼蝙蝠的效果能让破坏无效化，所以场上很快又重生了一只同样的蝙蝠。库洛诺斯发动大风暴，要将场上所有魔法卡和陷阱卡全都消除。可卡缪拉见此，立即发动了陷阱卡不死的棺椁，这张卡是在被破坏了以后才能发动的。而利用不死的棺椁的效果，卡缪拉又召唤出不死狼人，这简直是把库洛诺斯的出牌算计到了。原来卡缪拉之前就用蝙蝠看透了所有人的牌，所以他才用针对性的出牌算计了库洛诺斯。卡缪拉随后又发动魔法卡生者之书禁断的咒术，从墓地里召唤出吸血鬼领主，利用领主的效果将库洛诺斯墓地里的古代的机械兽除外。但这还不是结束，卡缪拉又将自己的吸血鬼领主除外，召唤出攻击力3000的吸血鬼创世主。由于蝙蝠的存在，创世主攻击力提升到了3200，库洛诺斯已经到了绝境。见此，他突然回头对所有学生说，今天就算自己失败了，大家也不要失去信念，要相信黑暗是永远不可能凌驾于光明之上的，这或许是自己给大家上的最后一堂课了。而他刚说完，卡缪拉就用创世主攻击机械巨人，机械巨人被击碎，库洛诺斯老师掉下200点。接着卡缪拉又让狼人和蝙蝠发动攻击，于是转瞬间库洛诺斯的血量就彻底归零了。卡缪拉将库洛诺斯的钥匙拿走，又将其灵魂注入人偶，随后就消失了。湖中间出现了一座古堡，看来那就是卡缪拉的住所了。转场后，大家将时代送回病房，他们当中有不少人是第一次亲眼看到黑暗游戏，对此也都心有余悸。看着身受重伤的胜利者时代和至今仍昏迷不醒的明日香吹雪，大家就更直观地了解到黑暗游戏的可怕。大德寺因此甚至吓得钻到了床底下，生怕下一个被选去与卡缪拉决斗的人会是他。病房里闹哄哄的，兰藤亮没说话转身离去。小眼睛追出去问哥哥，哥哥也会去参加黑暗决斗吗？兰藤亮没有说话，他知道卡缪拉的下一个目标一定是自己。晚上回到房间，万丈木在床上整理卡片的时候有点心神不宁，他的精灵小黄人突然出现，本想安慰一下主人，没想到他太丑，样子也太贱了，看到他万丈木的气就不打一处来。他将小黄人丢到了桌子上，恰好砸到了库洛诺斯变成的玩偶，没想到这玩偶竟然开口说话，万丈木才意识到他居然是活的。突然万丈木听到窗外有异响，吸血蝙蝠就在他们学校上空徘徊，看来卡缪拉又要搞事情了。大家因此纷纷跑到湖边，就连时代都在坐骑前田的帮助下跑来观战。大家就这样走上红毯，来到了卡缪拉的古堡里。卡缪拉在大厅里十分开心地接待了他们。这时众人争先恐后地想跟卡缪拉决斗，为库洛诺斯老师报仇，可是卡缪拉谁都不想要，只想跟顽藤亮决斗。决斗正式开始，这次卡缪拉先进攻，他召唤吸血鬼女郎守备表示，又盖了一张卡后结束。轮到顽藤亮回合，他发动魔法卡力量结合，这是机械族专用的融合卡，能融合手牌里的三只电子龙。于是顽藤亮就这样召唤出了攻击力4000的电子终结龙，居然一上场就召唤出了顶级怪兽，这一招让所有人都没有想到，就连他弟弟顽藤翔都觉得十分诧异。小眼睛知道自己哥哥一向稳扎稳打，沉得住气，如今这是真的生气了。不过用力量结合的风险也十分巨大，回合结束的时候会被其效果反噬，但眼下由于力量结合的特殊效果，电子终结龙的攻击力直接涨到了8000点，这样天王老子来了都挡不住这致命一击吧。顽藤亮让电子终结龙攻击吸血鬼女郎，卡缪拉没有慌乱，赶紧发动陷阱卡妖野的红晕，通过舍弃手牌里一只不死族怪兽，能将顽藤亮怪兽的攻击力化为自己的生命值，并强制结束此回合。眼看卡缪拉的生命值就要变成12000了，顽藤亮赶紧拿出了速攻魔法卡融合解除，将电子终结龙变回了3只电子龙，这样妖野的红月自然也就失去了效果，而电子终结龙的反噬能力也就消失了。不愧是顽藤亮，就算是冲动的时候也能为自己留出足够的后路。顽藤亮最后盖了一张卡结束，卡缪拉嘿嘿笑着，真的对顽藤亮十分赞赏。轮到他的回合，他抽卡后献祭吸血鬼女郎，召唤吸血鬼领主，又将召唤的吸血鬼领主从游戏中除外，特殊召唤出攻击力3000的吸血鬼创世主。卡缪拉自觉已经占据了这场决斗的主导权，顽藤亮的王牌已经失去了效果，他立即指挥创世主对顽藤亮的电子龙发动攻击。顽藤亮有些不满，看来我真是被小看了呀，我又不是只有电子流卡组。说着顽藤亮发动陷阱卡攻击反射装置，将电子龙进化成攻击力800的电子杖臂龙。电子杖臂龙在攻击表示的时候每回合有一次机会能将对手怪兽的攻击无效化，所以这次吸血鬼创世主的攻击自然无效了。轮到顽藤亮的回合，他发动强欲之狐一次抽了2张卡，又发动速攻魔法光子发生装置，
他献祭两只电子龙，特殊召唤攻击力2400的电子镭射龙。而电子镭射龙的特殊效果，每回合都有一次能破坏一只攻击力或者守备力高于自身攻击力的怪兽。于是电子镭射龙直接一个激光束就击碎了吸血鬼创世主。丸藤亮再次让电子镭射龙直接攻击卡缪拉，卡缪拉的4000点血量立即下降到了1600，疼得卡缪拉高声尖叫。但丸藤亮的回合还没结束呢，他又用电子障壁龙发动攻击，这下卡缪拉只剩下800点血了。这一回合的丸藤亮表现得太过惊艳，让所有观战的人都叹为观止，不愧是决斗学院的凯撒大帝，就是有那种称霸天下的气质。小眼睛看着哥哥觉得真骄傲呀，哥哥真是从头到尾都没有败绩，就连跟一番大男主时代决斗最后都获胜了。丸藤亮没有骄傲，他盖了一张卡后结束。卡缪拉此时已经没有了之前的神态，他竟吐着舌头，好像变成了妖怪一样，只是觉得这场游戏好像变得有趣了。轮到卡缪拉的回合，他发动魔法卡幻魔之门。这张卡大家闻所未闻，见所未见。卡缪拉给大家解释说，这张卡首先能破坏对手场上的所有怪兽。于是话音未落，丸藤亮场上的所有怪兽都消失了，随后场上出现了一个一模一样的卡缪拉。此时卡缪拉又恢复了正常形态，表示这种卡还可以无条件的召唤对战时使用过的怪兽，甚至包括丸藤亮曾经召唤过的电子终结龙。这一下真把丸藤亮吓到了，怎么有这种完全无条件召唤的卡呢？这不是外挂吗？卡缪拉告诉众人，怎么会是无条件的呢？出掉游戏的话，他的灵魂就会归于幻魔呢，这可是赌上性命的作弊卡。不过因为这张卡太过强大，所以至今为止自己还没机会输罢了。而在新一轮的决斗开始之前，卡缪拉还要献祭一个灵魂。一个卡缪拉突然飞到众人面前，将小眼镜抓走，尖牙咬住丸藤翔的脖子，丸藤翔立即不省人事。随后卡缪拉就以丸藤翔为祭品召唤出了电子终结龙。现在难题留给了丸藤亮，如果他消灭了电子终结龙，那他的宝贝弟弟的灵魂就会消失，如果不消灭这电子终结龙，那今天就是自己的死期了。丸藤亮陷入纠结，他的盖卡是活死人的呼唤，按理说这一回合只要用这张卡召唤电子障壁龙就完全能阻挡电子终结龙，然后下一回合就可以再想办法干掉卡缪拉。但这电子终结龙的灵魂是他的弟弟，他下不去手啊。结果这时晕过去的丸藤翔突然醒了，他艰难地告诉丸藤亮，哥哥，你是高傲的凯撒，是我的骄傲，也是我的目标，所以哥哥不要为了我放弃胜利，我是无论如何都不会恨哥哥的。丸藤翔这时有些忧伤，觉得自己的存在或许就是家族的笑柄，自己没有决斗天赋，根本不配当丸藤亮的弟弟，但现在至少有这么一次让自己能成为一个英雄，所以自己绝不后悔牺牲。丸藤亮心中无比感触地做了最后的决定，当卡缪拉指挥电子终结龙发动攻击的时候，丸藤亮竟然直接放弃了抵抗。就这样，第二枚钥匙落入了卡缪拉的手里，而丸藤亮则成了一只人偶。丸藤翔跪在湖边看着远去的卡缪拉，心情是异常懊恼，都是因为自己哥哥才放弃抵抗的，要不然哥哥一定不会输的。时代这时快气死了，绝对不是应该让人愉快的事情吗？为什么要让小眼睛以泪洗面？他绝对不会原谅卡缪拉，你这个蛇蝎美女，给我洗干净等着吧。我是黑白，下期见。